标题，海王画上烟熏妆，梳起大辫子，这回认出是全游的马王了吧。海王上映后口碑大好，票房也一路看涨。对于喜欢超英电影的粉丝来说，海王的饰演者杰森·莫玛应该是老熟人了，因为他此前曾凭借《权力的游戏》中的马王卓哥有了一定的知名度，但是对于大多数的观众来说，对于杰森·莫玛还不是很熟悉，所以不少人看完海王之后才在微博里惊呼，我现在才发现海王演过马王，原来海王演员演过全游里那个马王，我说怎么那么像，别说普通观众了，就连有些明星也是如此，比如袁弘，在看了海王的预告片之后发微博说，海王的扮演者居然是马王，帅到海啸，所以他演的是海马王吗？海王要是看了袁弘给自己起名海马王的是什么心情？为了能够让大家重新记得自己是演过的马王这一经典角色，前不久杰森·莫玛在宣传海王登上某综艺节目时，又重新扮演回了马王。只见他涂上了烟熏妆，留起了长辫子，一身袒胸露背装，让观众立刻回到了7年前的《权力的游戏》。不过这个角色虽然为他赢得了名气，但是却差点断送了他的演艺之路。据杰森说，他演了《权力的游戏》之后再去试镜反而不顺利，因为好多人都以为我不会说英语，那段时间是很困难。演过卓哥的人适合演什么呢？演喜剧不合适吧？不能演浪漫爱情片，你懂我的意思，就是被这个角色局限了。